记者陈慧玲台北报道，今晚杨丞琳在小巨蛋举行《青春住了谁》演唱会，男友李荣浩没有现身，台上出现的嘉宾是人夫林宥嘉。当林宥嘉出场时，全场高分贝欢呼。不过林宥嘉的垫肩超抢眼，硬挺挺的引起歌迷注意，两人首度同台合唱《浪费》。林宥嘉也爆料，是李荣浩打电话给他帮个忙来当杨丞琳嘉宾。合唱完《浪费》，杨丞琳谢谢林宥嘉，他夸杨丞琳好漂亮哦。今天杨丞琳问他，你适合说这些话吗？已经有家室的人。林宥嘉说，我很开心能当你的嘉宾，但没有唱好，可以重来一次吗？于是唱起李荣浩的歌曲《李白》，要是能重来，我要选李白。林宥嘉继续爆料，李白打给我的，我马上答应，并对杨丞琳说，你身边那个人也很有才华，他的才华不输我，但有一点我真的赢他。杨丞琳问，眼睛吗？不料林宥嘉说，除了眼睛还有一点，我很会求婚。当场让杨丞琳好害羞，又怕演唱会失焦，对林宥嘉说，我恨你。杨丞琳透露，去年参加蒙面唱将节目，几次在机场一直碰到他，觉得蛮有缘分，促使我把他列为嘉宾的第一人选。其实我从超级星光大道就觉得他选歌很有自己的想法和风格，所以不管怎样都应该跟他高歌一曲。杨丞琳演唱会，林宥嘉担任嘉宾。记者潘少棠社。杨丞琳演唱会，林宥嘉担任嘉宾。记者潘少棠社。